是唐山清朝时代的言情小说，再生缘故事叙述元朝才女孟丽君逃婚，女扮男装改名应氏，大呼天下，依与太后晋封宰相，成宗皇帝二期娇媚幼女以替，百般试探。孟丽君则小心应付呢只色狼，引出一连串风流香艳事迹，例如上林苑提示、天香馆留宿、夜渡宫偕等，真相暴露，风流天子微服私访，老屈纳怀妃嫔，无不香艳奇趣，妙不可言。全部歌唱、大曲小调、悦耳动听、挑情斗艾、风流绝顶、大袍大甲、豪华夺目、大锣大鼓，管弦交鸣，成一出香艳谐趣、多姿多彩的舞台艺术剧，值得珍视。既然是咁，拉下就听下白月玲王氏老贼、同花旦王千里驹、点九阳唱呢首《天香馆留宿》啦。快来明白，说你叔父的咁高官，好似正财咁正气。咁又唔系嘅，万世唔系就好啦。未衰之外一个风流天子，唔系咸湿啵，又唔系自作嘅，实在系天父多情。系啦，若非史上龙根，微臣就冇今日呢个上位啦。咁又唔系嘅，我想问阿华天地夫，不如紧守啊家庭啊！咪，我同你游乐未完，不你不然讲得咁扫兴呢？不若大家携手步上官厅。
身来猜呀，神同乐历朝都有的，况且我同你了，又怎同第二个啊？我斗夜未啊浓，今已散啊
Thank you.